扩张或许是俄罗斯体内最关键的一条 DNA。8月23号，俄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对15年前的俄格战争旧事重提了，并声称俄罗斯不排除兼并南奥塞梯和阿布哈兹这两地的可能。那么格鲁吉亚究竟做了什么，让梅德韦杰夫喊出兼并的言论？现阶段的俄罗斯会不会拿下南奥塞梯和阿布哈兹呢？周边国家是否会加入北约，一直是俄罗斯的关切焦点之一。去年4月13号，俄乌战争开始后不久，芬兰开始考虑加入北约。第二天，梅德韦杰夫便紧急发出警告，若是芬兰和瑞典真的加入北约，俄罗斯会立刻增加芬兰边境的海陆空军兵力，以及部署核武器。对此，芬兰并没有放弃加入北约。经过近1年的交涉，芬兰终于在今年的4月4号成为北约第31个成员国。而同为俄罗斯邻国的格鲁吉亚，在看到芬兰成功加入北约后，无疑又重新燃起了希望。时任格鲁吉亚总统的萨洛梅·祖拉比什维利立刻向政府申请，准备出访欧洲各国，为加入北约提前做准备。有朋友可能不了解为什么格鲁吉亚要加入北约？这里大兵简单聊一下。格鲁吉亚和俄罗斯的矛盾最早可以追溯到沙皇时期。当时俄国强行将格鲁吉亚划入自己的版图，格鲁吉亚可谓一直是铭记着这一仇恨。而在苏联时期，整个奥塞梯地区又被一分为二，以北归属俄罗斯，以南归属格鲁吉亚。此举更是加深了格鲁吉亚不愿意融入俄罗斯的想法。不过最屈辱的还是在苏联解体后，当时的南奥塞梯为了和北奥塞梯一样成为自治共和国，在1992年1月曾举行了全民公投，引起了小规模冲突。虽然事后格鲁吉亚与俄罗斯、南奥塞梯三方达成了达格梅斯停火协议，但还是没能彻底结束这一事件，以至于2008年爆发了俄格战争。这场战争，格鲁吉亚不仅没能收回南奥塞梯，就连西边的阿布哈兹也丢了。之后的2022年初，俄乌战争开打，南奥塞梯领导人比比洛夫宣布举行全民公投。从后来的消息看这次公投在去年5月30号暂停，后续也没有任何相关信息了。以上内容虽然并不全面，但足以让各位了解格鲁吉亚与俄罗斯之间因为奥塞梯问题关系可谓是相当复杂，再加上周边其他国家也和格鲁吉亚有历史仇恨等其他矛盾存在，因此格鲁吉亚才会想加入欧盟和北约，依靠2大联盟解决其尴尬的局面。那么扯得有点远了，咱们还是接着聊芬兰成功加入北约，让格鲁吉亚重燃希望的事情。从时间线上看，最早传出格鲁吉亚总统要访问欧洲是在今年6月底。当时格鲁吉亚总统祖拉比什维利表示，政府没有允许他访问欧洲。至于为什么格鲁吉亚总统出国访问政府不批准，这里大兵解释一下。2017年，格鲁吉亚通过了宪法修正案，新宪法规定格鲁吉亚政体从半议会半总统制改为议会制。简单来说现阶段格鲁吉亚的体制和德国一样，总统只是礼仪性国家元首，真正的实权是由总理掌握的。外交是政府总理的权利，总统只有在政府总理同意了，才能在格鲁吉亚国际关系中履行代表职能。如果未经政府批准就出国访问，则是违反国家宪法的。之后近2个月时间，双方不断交涉，而有关格鲁吉亚总统要访问欧洲的事情自然也传到了俄罗斯那边。这也就是为什么梅德韦杰夫会在8月23号重提2008年格俄战争，称阿布哈兹和南奥塞梯完全有可能被并入俄罗斯，并提醒格鲁吉亚这2个地方很想加入俄罗斯。或许俄方这样的言论以及格鲁吉亚政府的阻拦激怒了祖拉比什维利。8月30号，他突然宣布要访问欧洲各国，支持格鲁吉亚欧盟候选国地位。同一天，格鲁吉亚政府发言人回应，总统府在7月12号就总统外访向政府提出申请。根据宪法相关规定，政府于8月3号以书面形式正式拒绝了该申请。祖拉比什维利无视政府独立行事，违反了宪法，准备启动议会对其进行制裁。然而祖拉比什维利对此并没有理会，而是按照计划出国访问。8月31号，他抵达德国，会见了德国总统施泰因迈尔。9月1号，他抵达比利时，在布鲁塞尔会见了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至于格鲁吉亚政府启动的制裁程序，应该是不了了之了。根据9月3号欧洲真理报的报道，
由于缺乏票数，格鲁吉亚议会无法执行对总统祖拉比什维利的制裁程序。从这个结果看呢，多数格鲁吉亚高层对俄罗斯带有吞并属性的表态并不支持。值得注意的是，梅德韦杰夫所提的当事人之一的阿布哈兹也在同一时间表态，他们不会考虑加入俄联邦。该地的负责人的原话是：我们没有任何政治力量建议加入俄罗斯，虽然我们愿意与俄罗斯建立密切的同盟关系，但我们并不赞同成为俄罗斯的一部分。显然梅德韦杰夫纯属是自作多情了。由此我们也可以推测，很多俄高层或许也一样，在某些问题上存在很大误解，高估了俄联邦的地位。那么我们回到最初的问题，现阶段的俄罗斯会不会拿下南奥塞梯和阿布哈兹？去年大兵在这期视频中提过，俄乌战争开始前，俄罗斯情报部门曾分析乌克兰的局势以及民众的同情和态度时，他们向俄高层提供的信息是，乌民众对当时的政治秩序非常不满，如果战争开始，乌克兰将会敞开大门欢迎他们。但战争开始后，俄高层却发现根本不是这么回事啊，于是才有了去年4月初，普京开除包括俄联邦安全局第5局局长谢尔盖·贝塞达将军的150多名情报官员。之所以提这个事儿，是因为大兵认为发动俄乌战争应该已经让俄高层明白了一个道理，不是所有的亲俄势力都想成为俄罗斯人的，要不然去年5月30号，或许俄罗斯就一意孤行，让南奥塞梯完成公投入俄了。而一旦南奥塞梯入俄，很大概率会将格鲁吉亚逼急。如果当时俄罗斯被迫在大后方开启第2战场，那么俄乌战争能不能打到去年年底，真的很难说。毕竟从军队规模看，虽然格鲁吉亚的现役兵力只有 3.7 万人，预备役也只有13万，但其合适服兵役的人数却超过了102万。再加上格鲁吉亚和俄罗斯之间有难以化解的矛盾，所以各国很大概率会像支持乌克兰一样，为其提供许多军事援助。现阶段单和乌克兰打一场仗，俄军已经精疲力尽了。与初期的势如破竹相比，前线俄军早已陷入了防御状态，反倒是乌军掌握了主动权，主动对其固守的阵地发起多轮反攻，并取得了不小的战果。因此，一旦南奥塞梯入俄，将格鲁吉亚逼急，再次出兵北上，俄军又没能将其迅速解决的话，那么他们势必又会陷入一场消耗战。这种情况呢，显然是俄罗斯无法承受的。相反，对于现阶段的南奥塞梯和阿布哈兹来说，也是同样的道理。在俄军深陷乌克兰战场的情况下，谁都不敢轻举妄动。如果入俄，俄军还打输了，到时候格鲁吉亚政府自然不会给他们好脸色。那么他们就会跟着一起遭殃。格鲁吉亚虽然军事实力不强，但仅凭着自己的军事力量很难和格鲁吉亚政府相抗衡。与其白白等着挨揍，不如再观望一段时间吧。而且就算俄罗斯赢了，那也得看赢得怎么样。一个被西方制裁了10几年都恢复不了元气的俄罗斯，虽然军事上还有点优势，但若经济始终发展不起来，一如既往地保持低迷，那么对他们而言也没必要加入俄罗斯，就这么独立着也挺好的，兴许还能通过俄罗斯的同盟关系从莫斯科那里拿到更多的经济援助。最后，格鲁吉亚对于收复这2个地区其实也是处在观望阶段。去年格鲁吉亚国内呢曾出现过不少声音，建议政府趁着俄罗斯的精力还集中在乌克兰前线时，北上开辟第2战场，一举收复2处失地。面对国内的这种激进声音，格鲁吉亚政府没有轻举妄动，而从现在看，他们没有轻举妄动开辟第2战场的选择是正确的。毕竟长期的消耗战能避免自然要避免，等待时机，趁俄罗斯最虚弱的时候采取一击致命，无疑是更稳妥的选择。总的来说呢，梅德韦杰夫放出并入南奥塞梯和阿布哈兹的言论，大兵认为这只是在放狠话，毕竟现在的俄罗斯还能不能再打一场消耗战，不用大兵多说，各位也都清楚了。而对于南奥塞梯和阿布哈兹而言，不管是拒绝加入俄罗斯联邦也好，还是格鲁吉亚政府想收复这2块地方也罢，这2种情况都有一个前提，那就是看俄军在乌克兰战场上打得怎么样。如果打得好，这2地还能保持现状，只要不入俄，格鲁吉亚也不会主动出击。可一旦打得不好，那么俄罗斯就得做最坏的打算。毕竟从2008年的俄格战争结束至今，格鲁吉亚已经足足忍了15年了。有朋友可能不了解这场战争，大兵简单聊一下。2008年8月8号凌晨，格鲁吉亚主动出兵南奥塞梯，
短短13个小时内，格鲁吉亚军队便拿下了南奥塞梯2/3的地区。同日下午，俄政府下令出动北高加索军区的第58集团军和20个摩托化步兵师等3万兵力。5小时后，俄罗斯支援部队抵达南奥塞梯茨辛瓦利市附近，由北、西、东3面对占领茨辛瓦利的格鲁吉亚军队发起反攻，格鲁吉亚开始败退。5天后的8月13号，双方在联合国敦促下签订了停火协议。表面上看，此战是经过联合国调停的和谐收场，但从结果看，其实却不然。8月26号，面对南奥塞梯的又一次独立提案，格鲁吉亚完全失去了拒绝和阻挠的能力。经过俄罗斯单方面认可，南奥塞梯、阿布哈兹脱离格鲁吉亚独立之后，除了在这两地长期驻扎军队外，俄罗斯还在这两地推行俄罗斯化。俄格战争惨败，最终令格鲁吉亚感到极其羞耻和愤怒。为此，同年9月2号，格鲁吉亚公开宣布与俄罗斯断交，提交加入北约的申请。只可惜，由于存在领土纷争，时至今日也没能如愿加入北约。所以，一旦俄罗斯在乌克兰战场上打输了，不排除格鲁吉亚主动发难，甚至再次直接出兵讨回阿布哈兹和南奥塞梯，并且和俄罗斯算算旧账，顺便踩一踩俄罗斯这只没了利爪的年迈毛熊。最后，大兵插个题外话，当时2008年的俄格战争，虽然格鲁吉亚仅坚持了5天，但也让俄军肉疼不已。据了解，事先俄军曾秘密进行侦查，获悉了格鲁吉亚防空力量薄弱，因此俄军乐观地认为，只要进行简单的压制，战机就可以轻松地实施轰炸打击任务。然而，在仅仅5天的作战中，俄罗斯先后有1架苏 -25SM、2架苏 -25BM、2架苏 -24M 和1架图 -22M3， 共计6架战机被击落。按道理，当时的格鲁吉亚已有的防空系统不应该有这样的能力啊。那么格鲁吉亚是如何做到的呢？了解的朋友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视频再见。